這才是生意人的賺錢思維。以9問9宮格重構商業世界。1. 寫作背景與寫作動機。作者村上昌直是一位長期活躍在一線的企業經營顧問。他發現大量創業者與中小企業主在產品、市場、利潤之間反覆掙扎，卻缺少一套系統化、可視化、可落地的方法論。於是，他將自己10餘年與企業共同打磨商業模式的經驗濃縮為9問9宮格，並以讓客戶滿意的同時持續創造利潤作為全書的出發點與落腳點。2. 全書脈絡概覽。1. 問題意識。作者首先指出，傳統教科書往往把商業模式劃分為價值主張、盈利模式、運營流程等互不相連的模塊，導致企業家在落地時再次陷入紙上富貴。他主張以賺錢這一最現實的目標為錨點，重新串聯所有商業活動。以9問框架，書中提出的9個關鍵問題： 1. 你的顧客是哪些有待辦任務的人群？ 2. 為顧客提供什麼樣的解決方案？ 3. 如何提出顧客價值方案？ 4. 從誰那裏盈利？ 5. 用哪種產品盈利？ 6. 在什麼時機盈利？ 7. 實際操作步驟是什麼？ 8. 在實際操作中我們擅長什麼？ 9. 與誰合作？共同構成9問9宮格的基本格子。三大設計原則。在後續章節中，作者把9宮格拆解為顧客價值、利潤、實際操作3大板塊，並提出縱向回答9問、橫向進行整合的設計思路，以避免企業在執行過程中出現斷層。4. 盈利機制深描。書中用大量篇幅討論混合盈利、時間差型盈利、先選後贏等策略，強調利潤點並非總是來自最顯眼的產品或服務，而可能隱藏在價值鏈的上下游組合之中。5. 案例演繹。作者先後拆解了銳步 Easyton 跑鞋、迪亞哥模型雜誌、百元店、居酒屋等案例，展示9宮格如何在真實業務中落地並不斷迭代。6. 結語。商業模式沒有終點。作者提醒讀者，9宮格只是思考工具，真正的生意要在與顧客的持續對話中完善盈利閉環。3. 9問9宮格的深層解讀。1. 顧客視角。從待辦任務出發，作者反覆強調，需求分析的第一步不是研究競品，而是研究顧客尚未解決的痛點。待辦任務視角能夠幫助企業跳出現有產品類別限制，發現被忽視的細分市場。例如，運動會上孩子們需要跑得快，但真正待解決的任務是平時如何矯正跑步姿勢，由此誕生了專門的訓練鞋，而非直接與比賽鞋競爭。以價值主張，讓解決方案與顧客語言同頻。9宮格要求創業者把解決方案、價值主張用一句不超過15個字的電梯演講表達出來。這一做法迫使企業家聚焦核心差異化要素，避免陷入功能羅列的陷阱。3. 盈利設計。從先問錢到先賺錢。傳統商業計劃書往往把盈利模式放在末尾，而作者把它提前到與價值主張並列的位置。書中提出，盈利點需要與公司實施的活動保持一致性。如果價值鏈中的某個環節是盈利點，卻交由第三方完成，企業就可能淪為免費勞動力。4. 運營落地。把9宮格變成行動清單。9宮格的後3格7、8、9負責把抽象概念轉譯為具體動作。7. 列出完整流程。8. 標注企業擅長且願意投入的核心能力。9. 明確外部夥伴與資源缺口。作者建議用誰、什麼、怎麼做3式標籤法，把9宮格進一步拆解成項目里程碑與 KPI。4. 全書亮點與價值。1. 可視化3×3的格子結構，讓複雜信息一目了然，便於團隊溝通與迭代。2. 可操作。9問順序暗示了從市場、產品、盈利、資源、合作的決策流程，創業者可按格子逐項驗證。3. 可組合。作者展示了多種盈利方式與價值鏈環節的拼圖玩法，幫助企業家跳出單一產品利潤的思維定勢。4. 可迭代。書中反覆提醒9宮格只是起點，鼓勵讀者在市場反饋中不斷修正。5. 個人收穫與啟示。1. 對創業者的啟示。1. 在正式寫商業計劃書之前，先完成一張9宮格草圖。如果某格子遲遲無法落筆，立即成為 MVP 最小可行產品的驗證對象。2. 把盈利模式當作第一性原理而非附錄。
每一次產品迭代都要回答利潤點在哪，現金流何時回正。二、對成熟企業的啟示：一、用9宮格對現有業務做體檢，找出隱藏或萎縮的盈利點，重新定位資源投入。二、通過先選後贏與時間差盈利策略，為老業務注入增長新動能。三、對個人職業發展的啟示：一、職場人也可以用9宮格梳理個人職業路徑，顧客等於未來僱主，解決方案等於核心能力，盈利等於薪酬與成長機會。二、通過橫向整合，把看似無關的技能模塊拼成更具競爭力的個人品牌。結語：這才是生意人的賺錢思維，用9問9宮格為工具，將顧客至上、盈利閉環、資源整合三大理念串成一條可驗證的商業路徑。它既是一本商業模式說明書，也是一本商業思維訓練手冊。對於任何希望把想法變成可持續現金流的人而言，這本書提供了一張可反覆描摹的路線圖。而真正的挑戰是從填滿第一格開始，讓9宮格在現實世界中跑動起來。應用篇：要把這才是生意人的賺錢思維真正轉化為組織能力，可按填格子、整合、驗證、迭代4步落地。一、填格子，讓團隊先用9宮格同一語言。一、啟動工作坊，召集跨職能成員，將9宮格畫在白板或大張紙上，依次回答9個問題。注意，縱軸是顧客價值、利潤、實際操作3層面，橫軸是誰、什麼、怎麼做3個視角。二、從代辦任務破題，先聚焦顧客尚未解決的痛點，而不是產品功能。只有把誰需要完成什麼任務寫清楚，後續價值主張才不會陷入自說自話。三、快速落筆，允許粗糙。9宮格的優勢在於把複雜信息可視化，創業者或小團隊可在下午茶時間就完成初稿，讓想法看得見而不是停留在頭腦中。二、整合，檢查中橫一致性。一、橫向檢查，若顧客價值的誰或怎麼做變動，利潤與實際操作隨之調整。反之亦然，作者稱之為橫向要素影響縱向要素。二、縱向檢查，確保顧客價值、盈利機制、運營流程首尾閉環。某火鍋店案例顯示，若利潤3格只是事後補充，9宮格就變成紙面功夫。三、形成商業畫布 BP， 把9宮格轉換為標準商業模式畫布或 PPT， 方便向投資人、合作夥伴展示。三、驗證，把9宮格變成行動清單。一、拆解里程碑，將實際操作3格進一步細化為流程、負責人、KPI、常用誰、什麼、怎麼做3色標籤法區分責任與動作。二、MVP 測試，用最少可行產品驗證最可疑的格子，例如新型飲料項目通過唔加輪桶裝、加飲水機出租模式，把設備成本回收期鎖定在2年內，從而落地先選後贏策略。三、現金流閉環，9宮格要求在每一輪驗證中都標注盈利時機，避免把現金流錯配給錯誤的業務環節。四、迭代，與顧客共同升級。一、建立復盤週期，產品上線後，按月檢視9宮格，顧客反饋繼而價值主張調整繼而盈利假設是否形成立繼而運營流程，是否需要重構。以動態更新圖表，把舊版本貼在會議室，新版本用不同顏色標注改動，團隊一目了然看到變化軌跡。三、防止完成即終結。作者提醒，商業模式沒有終點，9宮格只是思考工具，真正的挑戰是從填第一格開始讓模型在現實世界跑動。五、實施要點與風險提示，先對齊顧客價值再談利潤，否則容易陷入價格戰。9宮格是決策清單，不是戰略願景，願景仍需配合財務預測與組織設計。跨部門協同，市場、財務、運營必須共同填寫同一張格子，避免信息孤島。警惕事後補利潤，利潤邏輯應與價值鏈活動一一對應。通過以上4步，9宮格將從一張概念圖演變為企業持續創造價值與利潤的導航儀。真正的價值不在格子本身，而在團隊每週、每月圍繞它進行的對話、實驗與優化。金句篇：顧客不是在購買產品，而是在某種情況下，為了僱用產品來處理自己的代辦任務。
當現有產品不能處理顧客的代辦任務時，無法忍受的顧客就會僱用其他產品來處理自己的代辦任務。隨機摘取成功案例中的某一單個部分，並不假思索地將其拼接起來的做法是不可取的。但當我們把目光從是什麼在流行轉移到為什麼會流行時，又會產生什麼樣的結果呢？我做生意一直財源滾滾，如有神助，這是因為神知道我會把賺到的錢返還給社會。金錢可以用來做壞事，也可以是為社會發展做出積極貢獻的一項工具，全看你怎麼選擇。我可以報高價，但那失了做生意的本分。我只在合理的利潤裏做最有把握的服務。做生意到最後，做的不是買賣，而是人品。不犧牲，不附屬，把每個陌生人的信任都當作財富來珍惜。能留住客戶的絕非低價，而是靠譜。能站穩市場的絕非運氣，而是用心。一份信賴重如千金，你願意託付，我必全力以赴。